新手第一次回填树沟，这样干是会被炒鱿鱼的，还是看看老师傅是怎么干的吧。咱可以利用反推的方式，推到这个树根的位置的时候，咱可以动作轻一些，让土流下去，这样呢就不会导致树歪倒。然后咱利用的是两边回填，一边的土回填一半的沟，然后咱再用那边的土把它带下来，就流下来了。这样呢，两边的土同时流下来之后，会在中间形成一个小小的沟。这样去灌溉树的时候就是比较方便的了，然后再把多余的土整平一下就可以了。